大家主日早上好，今天的讲道名为你管辖你的身心吗？加拉太书第五章第22-23节，圣灵所结的果子就是仁爱、喜乐、和平、忍耐、恩慈、良善、信实、温柔、节制，这样的事没有律法禁止。这是圣灵的果子系列信息中的最后一篇信息。这系列的第一条信息是在2018年开始的。现在我们结束这一系列关于圣灵的果子的讲道。邀请大家注意的是，圣灵的果子只有一个果子，每个基督徒都应该在他们的生活中展现这个果子的方方面面。让我提醒你，这圣灵的果子的9个方面分为3组，每一组有3个。第一组是仁爱、喜乐、和平，这一组是有关我们和神的关系。第二组是仁爱、恩慈、良善，这与我们和人的关系有关。再来最后一组就是信实、温柔、节制。信实、温柔、节制，这是与我们的灵命有关。我们今天要思考的关键经文就是箴言第16章第32节，不轻易发怒的胜过勇士，制服己心的强如取城。顺便说一句，这是一个很好让我们背诵的经文，这是一节很好让我们背诵的经文。圣灵的果子其中的一个方面就是节制。让我们先由节制的定义开始。我们先看一看词典的定义，词典对节制的定义。词典对节制的第一个定义是彻底解除饮酒，彻底戒除饮酒。我不确定你是否听过妇女基督徒节制会，简称为 WCTU。WCTU 于1874年在美国成立，并于1886年在阿德雷德成立了一个分支机构。WCTU 的目的是通过戒绝、清洁和福音派基督教创造一个谨守和清洁的世界。顺便说一句，WCTU 的全国代表大会将于2022年3月22日至24日在阿德雷德举行。许多基督徒相信彻底戒除饮酒，但是这不是一个关于酒的信息，所以我必须继续下去。词典的第二个定义是，对节制的定义是面对诱惑或欲望时的自我克制。但是我们是基督徒，所以我们不仅仅会看词典的定义，我们也要看看圣经的定义。第一个圣经的定义就是言行举止合宜适度，也就是自我控制。
第二个圣经的定义是自律，约束冲动的本性，特别是在性方面。接下来让我们看看节制和无节制的几个例子，我们从圣经里头看看节制和无节制的例子。第一个例子就是大卫王在撒母耳记下第十一章第二到四节。大卫王他从床上起来，在王宫的平顶上游行，看见一个妇人沐浴，容貌甚美。再来我们就看到了大卫王就差人打听那妇人是谁，并差人去将那妇人接来，并与这拔示巴同房。接下来大卫王谋害了拔示巴的丈夫赫人乌利亚的故事。再来第二个无节制的例子就是挪亚在创世纪第九章第二十到二十一，挪亚做起农夫来，摘了一个葡萄园，他喝了园中的酒，便醉了，在帐篷里赤着身子。在这里，他无节制地喝酒，并喝醉了，并在他自己的帐篷里赤着身子，并让他的儿子在帐篷里看到他赤着身子。再来第三个无节制的例子，就是在以斯帖记第一章第十节到十一节。同样的，在这个例子里头，我们看到喝酒醉的例子与挪亚相同。亚哈水乳王饮酒心中快乐，就吩咐在他面前大力的七个太监将王后瓦斯提带到王的面前，使各等臣民看见瓦斯提王后的美貌。在这里我们再次看到了亚哈水乳王他无节制地饮酒，并导致他做出一个鲁莽的决定，叫王后在臣民面前抛头露面的这个不当的决定。再来我们看看一些正面的例子。以弗所书第五章第十八节，不要就嘴，酒能使人放荡，乃要被圣灵充满。不仅要被圣灵充满，我们还得显出圣灵的果子。再来一个没有节制的例子。马太福音第十四章第六到七节，叙利在他的生日宴会上，西罗底的女儿在众人面前跳舞时，希律欢喜，希律就起誓应许谁希罗底的女儿所求的给他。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希罗底的女儿最终要了施洗约翰的脑袋。
再来看一看有节制的例子，也就是在创世纪第33章第9到11节，也就是以扫和雅各兄弟之间他们的他们的经历。你们知道以扫和雅各他们之间兄弟有一些纷争，但我将不去述说详细的说明。我们只看看创世纪第33章9到11节。以扫说，兄弟啊，我的已经够了，你的仍归你吧。雅各说，不然我若在你眼前蒙恩，就求你从我手里收下这礼物，因为我见了你的面如同见了神的面，并且你容纳了我，求你收下我带来给你的礼物，因为神恩待我，使我充足。雅各再三地求他，他才收下了。从这段兄弟两人之间的对话，我们看到了兄弟两人之间都有节制，他们都能够节制，因为以扫对雅各说他已经够了，而雅各却对以扫说他充足了。够了，他们各人说够了即充足了，显示出他们能够节制自己。再来我们看一看哥林多前书第9章第25节。哥林多前书第9章第25节，使徒保罗他说到，凡教力真圣的诸事都是节制，他们不过是要得着能坏的冠冕，我们却是要得不能坏的冠冕。例如当我年轻的时候我有运动，我的先父他抽烟的，但是他知道我从事运动，便叫我要节制，不能抽烟。体育选手他们不仅要不抽烟不喝酒，还得遵从一系列的严谨的饮食起居的纪律，这是为了他们能够在体育场上能够有最好的表现。但是我们知道他们所赢得的是那些能坏的冠冕。但是我们诸事都有节制的，是为了要得到那不能坏的冠冕。再来保罗继续在腓立比书第4章第5节叫我们这样的劝诫我们，当叫众人知道你们虚让的心主已经尽了。现在我们看过了那个节制的定义，以及节制与无节制的例子了。之后，现在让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怎么样自我节制。箴言第16章第32节：不轻易发怒的胜过勇士，制服己心的强如取城。为了制服己心，你必须被圣灵掌控，因为圣灵的果子是节制。
让我们看看不能自我节制的例子。怒气，民数记第二十章七到十二节，这里讲到有关以色列人前往应许之地的其中一个事件。数民记第二十章第七到十二节，耶和华晓谕摩西说：“你拿着杖去，和你的哥哥亚伦召集会众，在他们眼前吩咐磐石发出水来，水就从磐石流出，给会众和他们的信畜喝。”于是摩西照耶和华所吩咐的，从耶和华面前取了杖去。摩西、亚伦就召集会众到磐石前。摩西说：“你们这些背叛的人，听我说，我为你们使水从这磐石中流出来吗？”摩西举手用杖击打磐石两下，就有许多水流出来，会众和他们的畜性都喝了。耶和华对摩西、亚伦说：“因为你们不信我，不在以色列人眼前尊我为圣，所以你们必不得领这会众进我所赐给他们的地方去，他们的地去。”摩西不能进到神所应许的地，尽管摩西看到了神所应许的地，他却不能进入神所应许的地，因为摩西并没有顺从耶和华的话，吩咐磐石发出水来，而是用他的杖击打磐石两下。再来第二个无节制的例子，就是贪婪。列王记上第二十一章一到四节，这事以后又有一事，耶斯列人拿伯在耶斯列有一个葡萄园，靠近撒玛利亚王亚哈的宫。亚哈对拿伯说：“你将你的葡萄园给我做菜园，因为是靠近我的宫，我就把更好的葡萄园换给你，或是你要银子，我就按这价值给你。”拿伯对亚哈说：“我敬畏耶和华，万不敢将我先人留下的产业给你。”亚哈因耶斯列人拿伯说：“我不敢将我先人留下的产业给你，就闷闷不乐地回宫，躺在床上，转脸向内，也不吃饭。”因为他闷闷不乐，然后耶洗别就对亚哈说：“你为什么心里不畅快呢？你可以将他给杀了。”所以最后我们就看到，所以最后再来我们就看到，再来我们就看到王后。在我们看到了，在我们就看到王后耶洗别，在我们看到王后耶洗别，她设计陷害，
拿伯，所以我们在列王记上第21章第13节看到有两个匪徒来坐在拿伯的对面，当着众民做见证，告他说拿伯谤读神和王了，众人就把他拉到城外用石头打死。亚哈听，再来我们继续看列王记上第21章第16节，亚哈听见拿伯死了，就起来下去要得亚斯列人拿伯的葡萄园。尽管如此，我们知道我们的神是主宰万物的神。我们看到在列王记上第21章第19节耶和华对亚哈王所下的审判。我们在列王记上第21章第19节这样读到，你要对他说，耶和华如此说，你杀了人又得他的产业吗？又要对他说，耶和华如此说，狗在何处舔拿伯的血，也必在何处舔你的血。所以我们这里看到神审判亚哈。再来我们再看控制你的身体。使徒保罗提到一些人的神就是自己的肚腹，他们以自己的羞辱为荣耀，专以地上的事为念，这是腓立比书第3章第19节。从此我们看到暴饮暴食表明缺乏了自制力，这是有罪的。我要问一问大家，你是为了吃而活，还是为了活而吃呢？我认识一个家庭，他们一天只进食一次，他们早上吃一餐便就如此。他们每日一餐，我不知道他们是为吃而活，还是为了活而吃。那我再问你其他的，让我再问你另一个问题，你所思念的是地上的事吗？使徒保罗在哥罗西书第3章第2节这样对我们说，你们要思念上面的事，不要思念地上的事。几年前我和妻子探视美国俄亥俄州哥伦布市的圣经长老会，我们住在教会长老和他妻子的家里。在他们的客厅墙上的摆设引用了一个人的话，这个人他的名字叫 Forrest Emerson Whitcroft， 生于1894，死于1967年。我知道这个人他生前他在童子军有参与童子军。这个人Forrest Emerson Whitcroft， 他生前活动于童子军。他曾经这么样说过，100年后我的银行账户有多少钱，我住怎么样的屋子，或者我开什么样的车都无关重要，但是这个世界会有所不同，因为我在一个孩子的生命中扮演了一个重要的角色。他因为在他身为童子军的领袖
中影响到了他所接触过的孩子。这也就令我提醒到我一百年后我有怎么样的影响呢？我思念是天上的事吗？一百年后你没有想过无论你的银行账户有多少钱，无论你住什么样的屋子，无论你开的怎样的车，都无关重要。一百年后这些都无关重要，但是这个世界可能会有所不同，因为我在一个孩子的生命中扮演了重要的角色。你呢？你是否思念天上的事还是地上的事呢？有人曾经告诉我，被奉为神明的罗马凯撒曾经有一个奴隶，这个奴隶的职责就是在罗马凯撒的耳边低语地说，你是人，你是人。相同的，你我都是人，但是我们不是我们自己的人。哥伦难道你不知道哥林多前书第六章第十九到二十节我们这样读到，岂不知你们的身子就是圣灵的殿吗？这圣灵是从神而来，住在你们里头的，并且你们不是自己的人，因为你们是重价买来的，所以要在你们身子上荣耀神。我们从这里要知道我们是属于神的。我最近读了一个杜撰的故事，你们知道杜撰是不是真实的，所以这不是一个真实的故事，但是我要和你们分享这个有趣的杜撰故事。撒旦有一天，撒旦他在想他要如何毁灭世界，于是他召集了他所有的首席助理来征求他们的意见。首先说话的是愤怒这么对他说，让我毁灭人类，我设计使兄弟相残，人们将在战争中互相残杀。我们看看现在发生在乌克兰的事，就看到兄弟相残的例子。接下来第二个助理也就是骄傲这么说，让虚荣心毁灭世界，骄傲会使人认为他不需要神。再来第三个助理情欲说，我要玷污人心。第四个助理贪婪说，让我去吧，我会把最具破坏性的欲望放在人的心中，甚至圣经也说贪财是万恶之根。再来助理第五个助理贪食，第六个助理嫉妒，第七个助理懒惰，都声称他们能够胜任这项工作。这通常被称为七大罪的助理，也就是愤怒、骄傲、情欲、贪婪、贪食、嫉妒、懒惰，这通常被称为七大罪。但是撒旦并不满足于这些计谋，最终他最后一个助理进来这么对撒旦说，我要告诉人他自己是
我要告诉人他自己所谋划的是多么的美好，他要诚实，他要清洁，他要勇敢，但是我会告诉这个人不要着急，你明天还可以做这些事情。撒旦说，啊，你就是那个将毁灭人的，因为延迟，仅仅叫人一再的延迟时间。我们既然知道我们是属于神的，那我们就应该洁净自己。我们在约翰一书第三章第二到三节这样读到，亲爱的弟兄啊，我们现在是神的儿女，将来如何还未显明，但我们知道神，但我们知道主若显现，我们必要像他，因为必得见他真体。凡像他有指望的，就洁净自己，像他洁净一样。所以让我们在神的帮助下控制我们的身心时，叫我们自己，叫我们洁净自己。我们在一起已经学习了圣灵的果子的九个属性，加拉太书第五章第二十二章二十三章第五章二十二到二十三节，圣灵的所结的果子就是仁爱、喜乐、和平、仁爱、恩慈、良善、信实、温柔、节制，这样的是没有律法禁止的。我们从2018年就开始这一系列的讲道，这两节经文你们已经背熟了吗？如果还没有，就请用心背诵这段经文。现在我必须提醒你哦，你们不能挑挑拣拣的，比如我显出喜乐，你显出温柔，不，每个基督徒都应该在他们生活中展现出这果子的每一个属性。当然，我们不能凭自己做到。主耶稣基督在约翰福音第十五章四到五节这样的对我们说，你们要藏在我里面，我也藏在你们里面，枝子若不藏在葡萄树上，自己就不能结果子，你若不藏在我里面也是这样，我是葡萄树，你们是枝子，藏在我里面的，我也藏在他里面，这人就多结果，因为离了我，你们就不能做什么。这是约翰福音第十五章四到五节所读到的。我们离开了主耶稣基督，我们就不能做什么。我们每天都需要他帮助我们做我们所需要做的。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每天都要读经祷告。你读过整本圣经了吗？很多基督徒没有读过整本圣经。如果你还没有的话，你就应该这么做。每周日三章，周末五章，在一年之内你就能够读整本圣经。如果你还没有开始，那就今天开始吧。不仅这样，还要参加教会的查经班和祷告会。我们要注意到今天在教会做礼拜的人多于祷告会出席祷告会的人哦，所以我们要求主帮助我们变得更像他哦，像主耶稣基督应该是每个基督徒的愿望哦，因为神对你我的旨意就是要像基督。
早在1962年，当我还是一名大学生的时候，我知道很多人，在场的很多人当时还没有出生，但是当时我已经是一个大学生了。我在美国宾夕法尼亚州伊利市的伊利湖圣经大会工作，我在那里学了一首我从来没有忘记的一首诗歌。这首诗歌是这样的：效法耶稣，效法耶稣，我所要求的就是效法耶稣。在人生的旅途中，从地上到天上，我所要求的就是效法耶稣。再来，我也学了诗歌的第二段。注意歌词对我们有益处哦。效法耶稣，效法耶稣，我所要的是效法耶稣。他是那么清洁圣洁，他是那么温柔谦卑，我所要的是效法耶稣。愿主帮助我们效法我们的救主，为了拯救我们，救主耶稣在加洛山十字架上清流宝血，让我们在神的帮助下，在我们的生命中显出圣灵的果子。显出圣灵的果子，即是仁爱、喜乐、和平、忍耐、恩慈、良善、信实、温柔、节制。让我们显出圣灵的果子。让我们低头祷告。